7月的太行山深处，雷雨像张密不透风的网，把整个石板村裹得严严实实的。傍晚的最后一丝光亮被乌云吞噬，狂风卷着雨点砸在老屋子的土坯墙上，发出噼啪的闷响。老旧的窗户吱吱呀呀地响着，仿佛下一秒就要散架似的。王建军蹲在灶台边上，正借着手机的微光检修电路。他是村里唯一的电工，今天下午接到独居老人李桂兰的电话，说老屋里突然停电，特意冒雨赶来修理。李桂兰坐在炕沿上，手里攥着个搪瓷缸，眼神里满是不安，时不时地抬头望向窗外的翻滚的乌云。建军，要不别修了，这雨太大，雷也吓人，等明天天晴了再说吧。李桂兰的声音带着颤音，窗外又是一道惨白的闪电划破夜空，紧接着是震耳欲聋的雷鸣，仿佛屋子都跟着晃了晃。王建军擦了擦额头上的雨水和汗水，摆了摆手说：“桂兰婶儿，没事儿，就差最后一步了，接好线您就能用灯了，也能烧点热水暖暖身子。”他话音刚落，又是一道更亮的闪电劈下，瞬间照亮了整个屋子。紧接着一声巨响在屋顶炸开，屋里的灯泡闪烁了几下，彻底的熄灭了，连手机信号也瞬间的消失，只剩下窗外的风雨声和雷声，显得格外刺耳。咋回事？李桂兰吓得浑身一哆嗦，差点把搪瓷缸扔在地上。王建军皱起眉头，刚要起身查看，突然瞥见厨房门口一道橘红色的光晕缓缓飘了进来。那光晕是个完美的球形，直径大约有30公分，像一个燃烧的灯笼，却没有丝毫的灼热感。表面裹着一层淡淡的幽绿光环，亮度和家里用的灯泡差不多，在昏暗的屋子里显得格外的刺眼。婶儿，别说话，别动！王建军的心脏猛地提到了嗓子眼儿，他瞬间认出了这个东西——球状闪电，民间都叫它滚地雷。小时候听村里的老人说过，这东西性情不定，碰着就炸，威力极大，连钢筋水泥都能炸得粉碎。他下意识地挡在李桂兰的身前，身体僵硬的不敢动弹，眼睛死死地盯着那团闪电。球状闪电以每秒约半米的速度慢悠悠地飘着，和人走路差不多。它没有固定的路线，一会儿贴着地面滚动，一会儿又微微地升起。划过土坯墙时，墙上留下了淡淡的焦痕，还伴随着轻微的嘶嘶声，像春蚕啃食桑叶，又像是电流击穿空气的声响。空气中渐渐弥漫开一股刺鼻的硫磺味，呛得人忍不住皱眉。李桂兰吓得大气不敢出，紧紧地抓着王建军的衣角：“建军，这什么东西？它会不会爆炸呀？”“是球状闪电，婶儿，你千万别动，也别说话，别引起他的注意。”王建军的声音略显紧张，后背已经被冷汗浸湿了。他想起曾经在电工培训课时学过，球状闪电喜欢金属和气流，一旦遇到移动的物体或者是金属物品，就可能会发生爆炸。他悄悄低头看了一眼手里的电工钳，赶紧慢慢地放在地上，动作轻得像一片羽毛，生怕发出一点声响。球状闪电飘到了灶台边上，围着铁锅转了一圈，铁锅表面瞬间泛起了一层白霜。但他似乎对铁锅失去了兴趣，又慢悠悠地飘向屋中央的八仙桌。桌子上放着一个铝制的饭碗，球状闪电一靠近，饭碗就发出了滋滋的声响，表面开始融化，滴下几滴银白色的铝水，落在地上，发出哒哒的轻响。完了完了，建军他要毁东西了，咱们快跑吧！李桂兰再也忍不住了，眼泪都快掉下来了，伸手就要拉着建军往门外跑。别跑！王建军猛地按住他，语气急切又坚定：“婶儿，不能跑，跑动会产生气流，它会跟着我们的，到时候一爆炸，我们俩都跑不了。”他记得资料里说过，1753年俄罗斯有个科学家，就是因为遇到球状闪电时慌乱逃跑，被追上爆炸身亡，尸体被炸得粉碎。李桂兰被他按住，浑身发抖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球状闪电在屋子里飘来飘去。
他飘过炕沿儿，李桂兰赶紧把脚缩了回来，生怕碰到他。他飘过墙角的旧木箱，木箱表面瞬间被熏黑了，却没有燃烧。这让王建军想起沈括在《梦溪笔谈》里记载的球状闪电穿过房屋，只熏黑墙壁，却不烧毁木质器物。球状闪电突然停了下来，悬在离他们不到3米的地方。橘红色的光芒忽明忽暗，幽绿的光环也变得越来越亮，嘶嘶声越来越响，硫磺味儿也愈加浓烈。王建军的心快要跳出来了，他能清晰地看到球状闪电内部似乎有细小的火花在跳动，像一团被束缚的火焰，随时可能挣脱束缚，爆发巨大的威力。建军，我有点喘不上气儿，他是不是要炸了？李桂兰的脸色苍白如纸，嘴唇发紫，紧紧地闭着眼睛，双手合十，默默地祈祷着。追寻远古遗迹，解锁失落文明，触碰星际未知，衔接远古与未来，探寻岁月尘封的秘境，揭开宇宙深处的奥秘，寰宇奇观。王建军深吸一口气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。他知道，越是慌乱就越危险。他悄悄观察着球状闪电的动向，发现它似乎在朝着门口的方向移动。门口有一道缝隙，雨水顺着缝隙渗透进来，形成了一道小小的水痕。他突然想起，球状闪电遇到水可能会发生变化，或许可以借着这个机会引导他离开屋子。婶儿，你慢慢往后退，退到炕里面去，千万别出声，也别碰任何金属的东西。王建军的声音压得很低，却带着一丝镇定。他慢慢挪动脚步，朝着门口的方向移动，动作缓慢而又轻柔，每走一步都小心翼翼的，生怕惊动了那个危险的不速之客。建军，你别过去，太危险了！李桂兰睁开眼睛，看到他要靠近球状闪电时，急得差点喊出声来，又赶紧捂住自己的嘴。王建军摆了摆手，示意他别担心。他继续慢慢的移动，球状闪电越来越近，刺鼻的硫磺味几乎让他窒息。球状闪电的光芒映在他的脸上，忽明忽暗，他甚至能感觉到一丝微弱的电流顺着空气传到他的皮肤上，麻麻的。球状闪电似乎察觉到了他的存在，突然停了下来，缓缓地转向他。橘红色的光芒变得更加刺眼，嘶嘶声也变成了嗡嗡声，像是在警告他不要靠近。王建军的身体瞬间僵住了，站在原地一动不动，眼睛死死地盯着球状闪电，大气不敢出。他知道，只要自己再动一下，就可能会引发爆炸。对峙持续了足足10几秒钟，这10几秒钟对王建军和李桂兰来说，仿佛过了1个世纪。窗外的雷声依旧轰鸣，雨点依旧砸在墙上。王建军的手心里全是冷汗，后背的衣服已经湿透，紧紧地贴在身上。他能感觉到自己的双腿在微微的发抖，但他不敢有丝毫的松懈，紧紧地盯着球状闪电，脑海里飞速地思考着脱身的办法。突然，球状闪电又动了起来，它没有朝着王建军扑过来，而是慢悠悠地飘向门口的缝隙，似乎被门外面的雨水吸引着。王建军心中一喜，知道机会来了，他慢慢往后退，同时示意李桂兰继续往后退，远离门口。球状闪电飘到门口，围着缝隙转了一圈，光芒渐渐变暗，嗡嗡声也越来越小。他慢慢穿过缝隙，飘到了屋外的雨幕中。就在他完全离开屋子的那一刻，一道惨白的闪电劈下来，紧接着一声巨响炸开，球状闪电瞬间爆炸，化作一团橘红色的火光，照亮了整个雨幕，随后便消失得无影无踪，只留下一股浓烈的硫磺味在屋子里久久不散。王建军浑身一软，瘫坐在地上，大口大口地喘着气，冷汗顺着脸颊往下淌，后背已经被冷汗浸透，连手脚都在微微发抖。
李桂兰也从炕上下来，踉跄着走到他身边，声音依旧带着颤音：“建军呢？他走了，那我们是不是安全了？”王建军点了点头，缓了好一会儿，才勉强站起身，声音沙哑地说：“婶儿，安全了，他炸了，没伤到咱们。”李桂兰拍了拍胸口，长长的舒了一口气，眼泪忍不住掉了下来。多亏了你呀，建军，要是没有你，我今天可就完了。你说这东西怎么就这么吓人呢？王建军笑了笑，擦了擦额头上的冷汗，说道：“婶儿，这是球状闪电，特别罕见，一般只在雷暴天气才会出现。这玩意儿啊，性情不定，还好我们呐没乱动，不然呐，真的就危险了。”您正在收听的是《寰宇奇观》，演播编辑子斌，感谢您的收听。